主人的自以为是导致猫咪去了天堂，从此和主人永不相见。养猫人一定要看完这个视频，关键时刻能救猫咪。当猫咪突然出现呼吸急促、倒吸气、咔咔咔的咳，嗓子像被鱼刺卡住了一样，想吐又吐不出来，严重的没有精神，不想吃饭。主人不要认为猫咪只是感冒了而不管它，这样会要猫命。这是猫咪窝咳了，是一种传染性很强的呼吸道疾病。这种情况去宠物医院起码大几千。今天分享一招，在家就可以搞定。怕记不住的点赞收藏，以免用的时候找不到了。我们可以用毒益清给猫猫灌服，连喝3天，猫咪就能活蹦乱跳。这个方法已经救了很多猫咪。平时健康猫咪每个月灌3天，还可以提前防备。点击头像进入橱窗就能提前给猫咪备上。